好，大家好，我们是目前在看来是我们是第一组哦。我们今天要讲的是我们赞成的赞成的能源，我们赞成的核能。然后我直接进入我们的 outline， 然后我们 outline 我会先开始就是讲一下核能它的基本原理，然后还有核能跟现今主力的火力发电跟空气污染，就是利用空气污染去做比较。再来第三个呢是核能跟其他发电的其他能源的性质比较，然后第四个是发电方式的成本，然后再来就是 conclusion。 好，那相信大家不陌生，核能呢主要分成核分裂以及核融合。那这里我只是就是讲一下就是商业化的核分裂，然后就是利用一个慢中子去打入 U235，然后会分裂成两个新的原子，我有点忘记是哪两个了。好，然后再来是那个，哦，就是那两个，有人一直看嘛。好，然后可是那个分裂作用，就是一个慢中子打进 U235，它会分裂成两个不同物质以及三个中子，所以它会造成连锁反应，它会产生的能量越来越快。对，然后再来是讲火力发电。火力发电呢是利用氧化反应，是一个剧烈的氧化反应，就是基本的事实就是那个烃类，对，烃类，然后与 O2 化合会变成 CO2 以及 H2O。 那燃烧不完全的时候会产生一氧化碳，然后因为还会跟其他空气中的物质以及这个你烧碳煤一定会有些微的硫化物，然后就会产生二氧化碳以及不二氧化硫以及 NOX。 那 NOX 呢会产生光化学烟雾，然后二氧化硫会则是产生酸雨的主要原因。然后这一个是烧煤的火力发电机的样子，然后污染物就是会从那个烟囱的部分跑出来。然后再来这个是核能的发电原理，然后好要指一下了，这个部分是主要是那个熔芯的部分，它利用就是用慢中子导入 U235会产生大量热能，然后这个大量热能呢就是会经过这个热交换器，然后那个热会传到水，就是以水为工作流体的一个 cycle， 然后工作流体水加热成蒸汽之后推动那个 turbine， 然后推动 turbine 就有发电，然后再把推动完的气冷凝之后再回到这个加热槽继续就是做一个 cycle。 然后呢这个 cycle 是完全不会有不是完全不会有，是它碳的排放量会超级少，因为它根本不是烧碳，它不是做一个氧化反应，它是做核反应。然后这一张图呢所表示的是一个核能发电机它的一个生命周期所会排出来的量，然后主要我们看到这个紫色这一块好像是整个中最占最大块，这个是在核电厂刚要新建的时候，毕竟它不是利用核能来为自己新建，它一定是用其他的能源像什么火力发电啊先盖好，然后盖出来之后才进入这个第一部分就是 front end， 就是在一开始初步的设计，然后就是做那些核融就是核心的材料，然后再来就是进入它建设啊那个运作的时候，然后要准备关机以及荒废掉。然后我们可以知道就是在黄色这一块就是在运行的时候是它刚好是整个核分裂反应炉中就是碳排量最少的，对，所以它在运行的时候是它一生中最不消耗最不会放碳的时候。好，然后再来就是比较一下二氧化碳的排放量，核能大概在10的 order， 然后风力也是10的 order， 那我们相较一下我们的那个燃煤跟天然气好那个都是百 order 的，就是10的二次方以上，所以呢就是它的数量级真的差很多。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一个广告，这个广告的那个标语，核能发电厂可以减少多少的碳排放量？看一下，
好，这个是那时候核四要新建的时候。好说核四完工后，两部机组就可以每年发电量为193亿度，然后每年可以取代哦，好多啊，那是洗啊，1901万吨的 CO2， 以及874万吨的 CO2， 这个数量级非常的大。好，再来是能量的比较，一克的 U235 所产生的能量呢，相当于燃烧3吨的煤炭，也相当于燃烧2000公斤的石油，也就是2吨的石油。所以烧碳跟烧油，其实那个在火力发电，他们的效率是差不多的。可是，一克的 U235 就可以抵过他们几吨的能量。然后再次讲一下发电效率，这张图可能很小，就稍微讲一下。其实，在发电效率的话，核能其实没有拔得头筹，核能大概在这个位置。然后它只不过就略输了，在哪里呢？它略输了那个火力发电，可是还也是差不多啦，略输火力发电。那这个发电效率呢，我们都知不是我们知道，机械能转成能量的效率是高的，所以有没有看到就是也看不到那个 hydroelectric， 也就是水力发电，就是利用水力发电、潮汐发电，他们直接由机械能转成能量，它的效率是比较高的，因为就是可以高达80%。可是如果你是从一个 heat， 就是一个热能转成你要用的能量的话，效率是没有这么好，就连核能也是没有那个拔得头筹，对。然后再来是比较一下各发电方式的成本，然后就数据已经呈现出来了，大概在单位是一度每度几元，然后如果利用核能发电的话，成本约是0.95，或是就是一好了，每就是一度就只有1元而已。那相较于我们的火力发电，就差了大概2.5倍，哦，燃油还更贵。好，然后这是各发电方式的成本比较，就是这是个总图。然后这张图怎么看呢？这张图那个 range 不是那个量，它那不这张的那个长度不是它的成本的量，是在一个 range， 它下标才是它的那个成本。所以我们就拿这个那个太阳能来做比较好了。太阳能它每最少它要花20元，最多它可以花到80元。就是它的单位是，对，一分，然后是 K 那个一度，对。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核能，核能的话，核能在，我怎么忘记了？第一个。好。然后它最低有比煤炭还少，然后也有比 gas 还少，然后其他的就不用比较了，它只有比地热。只有地热可以跟它比较而已，这是地热，主要怎么？好，再来进入我们的 conclusion。核能发电的优点呢，就是碳排不会造成空气污染，然后所排放的 CO2 很少，超少，然后单位质量能产生的能量高，因为 E 等于 NC 平方啊，那个 C 的平方就超级大。然后再来是发电成本便宜，就是刚刚有看到的，一度大概只要每一度只要花1元，相较于火力发电是2.5。然后再来是核燃料的体积小，就是我不用盖了一堆火力发电的那个反应炉，我只要一个炉芯就好了，然后用中子的控制器中那个对，然后来控制它的热量就好。然后这是最后的一个东西，就是让你们审视一下。这张图呢是我从维基百科找的，然后，这个排名是总发电量，可是我比较喜欢的要你们看的是那个每人平均耗电量。台湾呢，每人平均花1100瓦特，也就是说你每秒就花1100焦耳，好，这是很多了，这是而且是还排名还蛮前面的。那我们先讲一下那上面那个冰岛、挪威、芬兰、瑞典那个。他们花这么多是有原因，因为他们冷嘛，所以要用大量的暖气。可是我们呢？我们到底生产在哪里？我们生产在已经是适合住人、蛮适合住人的亚热带气候，
可是为什么可以花到这么多电？然后花这么多电又说吵着不用核能，那我们要用什么能量？我们要火力发电吗？用火力发电，你有刚刚不是看到了，光是碳排放量，光是你的那个消耗，那个每当就是那个成本啊，就是一度电以及一度电所耗的成本都不及核能，可是你又要作用这么多的能量，有没有？这个很大哦，就是单位我跟讲一下，这单位是两，我算一下，22亿的 mega 千瓦每年，这是每年可以消耗22亿的，这是22倍啊，对，22亿，2亿啊，就是千度了，对，千度，百万除一个三，百万除以三就是。千，对对对，所以是2亿千度的，每年可以消耗到2亿千度。所以呢，以现今的效果就是主要两个嘛，就是机载就是火力跟核能。如果你要用光用火力产生这么多能量，那应该台湾应该也会被其他国家给抨击。好，然后大家想一下，核能到底为什么重要？好，好。我可以轻微。永明，我问你，就是你刚说，台湾人要用这么多电，嗯，然后但是我们看了台电分，就是那个百分比的图，那个核电发电才占了总发电量的12.5%。那你说如果要用核能，然后去分担一些火力的那个百分比的话？那你是不是要提高核电的发电的百分比？然后我们在台电我又看到了一张图，就是他说他要统计历年跳机的次数。嗯，那如果要当一个稳定的发电的来源的话，这种跳机的那种状况应该是不能被允许的。好，一个有两个问题。第一个，同学提出来说台电的那个核能发电。这个只有12.5%，对不对？然后这样子的话，是不是如果照你这样讲的话，是不是核能应该更多？是这样子啊，这是第一个问题。我想更多当然是我希望啊，可是我不是那个决策者，所以就是当然，可是越多的话，你新建的核电厂就要多嘛。当然，台电也希望核能的那个百分比变高，也是所以才新建的核四。可因为核四，大家都知道它的就是状况不太好。所以又已经在就是最近已经修直接关掉2号机，然后1号机去做安检，所以台湾人还是希望知道新建核能，只是因为核四没办法启动而已。所以可能核四可能新的核电厂发展完之后，它的百分比是增加的。所以这是第一个。不过同时提到一个问题，就提到一个重点，就是说，那如果是核能像你这么好的话，为什么不多一点核能？你刚才的回答好像你是觉得，所以你赞成你，我是觉得核能很好啊。如果核能那么好，为什么核能还要有限度的呢？为什么？你的回答好像跳过了。对，因为感觉大众就是弥漫着核能就是随时会爆炸，所以。就是那如果是照这样讲的话，你一股就是说我们不仅要建核四，我们要建核五、核六，因为到时候核一、核二还会退役嘛。对。那所以说基本上核四建好之后，只是替代核一、核二而已嘛。嗯。那所以说比例还是没有，应该还是不会增加。那对这个意见你要怎么？你有什么回应？我觉得是大众不太喜欢用核能，而且不知道台电之所以。就是怎么讲，因为感觉是台湾人就是涨电费的时候才知道核能的重要，可是我们的台电的就是电费其实都很低。好，我觉得他还是没有回答到核心的。有没有同学愿意帮他回答这个问题的？如果你其实我不太为什么这个同学提出来说他为什么不鼓吹多建几个核电，为什么只要建个核四来替代核一、核二而已？可能土地不够吧。没有，其实这个我的看法是说哈，能源还是要多样性，也不能说因为我们喜欢某种能源哈，那我当然是讲说站在他的立场不代表我的立场，我讲说如果要站在他的立场回答的话，我觉得能源还是要多样性，我们还是不能说因为某种能源特别好的话，我们就全力，我们就有太大百分比，因为还有战略的需要，那当然你也考量它的风险性，你还是要分散风险。
不仅是能源的安全要分散，能源的风险它的危险性也要分散，这是我是这么认为，所以说它应该还是要占一定的比例这样。嗯，你第二个问题是什么？我是方便堂机组跳机的次数，就是次数的图，然后就是在2010年到2012年，就是从就会很明显的上升。OK， 明显上升这样。对，他因为这个问题，所以他觉得说他对信任啊。因为火力发电毕竟是一个很长的那个嘛，已经发展很久了，所以他的技术是很相当成熟，所以他的成熟度是很好的，所以可能相较于核电厂来说，核电厂毕竟是20世纪发展的，所以可能技术是不成熟。可是因为我们跳机，应该。虽然但一定要做到零失误啦，可是跳机也没有到整个瘫痪整个系统，所以我是觉得跳机这个舒适是可以允许的。其实这东西要是我回答啊，以最弱的观点来回答的话，就是因为跳机代表说核一核二已经开始退役了，我们需要他的核四。还有没有什么问题要问他的？就关于安全性啊，那台湾这么小，你觉得核电厂该哪里是比较安全？就是然后台湾跟日本就是属于那个地震带，所以都是冒着风险在盖核电厂。那很有，就是我们有看到有新闻，就是说那个台湾跟日本加起来可能有几十座核电厂嘛，那有14座是非常危险，就在那个很危险的地震带上面的，然后。台湾的全部都在那14座里面被点名，非常危险。然后，那请问这个要怎么办？要怎么解决哦？这是个好问题。应该要盖在哪才不会引起民众的反弹，然后才不会这么危险？基本上刚才讲过说，基本上我们有讲过，记得吗？有一张断层带嘛，所以几乎所有的日本跟台湾的这个核能发电厂。都在这断层带上面，所以说确实地震是一个很大的危险。但是我们要了解说，核能电厂福岛事件它的起因是什么？人为疏忽。它的起因事实上，我们如果严格上面来讲，是说我们都把它认为是人为的，都是人为造成的，因为是在人为可以控制的那个什么的一些因素里面，比如说不是也举过说一个女川发电厂吗？它的地震跟海啸都比福岛高更大，为什么它没事？为什么福岛有事？就是因为当初第一个福岛比较老旧，第二个它设计的防海啸的那个高度不够，是不够的，所以产生冷却系统的破坏。所以基本上它的第一个原因，直接原因并不是地震，是海啸。所以你应该去看看说台湾是哪个地方海啸比较大。所以我也讲过说，有学者做过研究，就是中央大学的学者研究。台湾最可能发生未来几十年哪个地方最可能发生海啸？花莲、南瓜那个地区，肯定。所以你现在如果要担心，是要担心那个核能发电厂，因为呢，菲律宾板块那个地方已经几十年没有活动，而且海啸必须有地级，并不是所有的地方只要有地震就有海啸。所以这一点就是说，第一个海啸的问题，因为所以最终的原因是什么呀？海啸地震引起海啸，海啸引起冷却系统失效。好，那冷却是系统失效，是不是人为就没办法控制？还是可以控制啊？我们不是有大绝吗？是什么？这个灌海水嘛，这个灌，对不对？只是那个时候为什么福岛最后被认为是人为的疏失？第一个是海啸设计高度不符合，第二个就是说当初没有当机立断引进海水。那只是说我们讲过说，这种引进海水是怎么把核能发电厂就给它电视就破坏掉了，所以说这个决定是一个绝对不是一个厂长那时候可以做的决定，因为那时候是一直往上报，可能报到首相之后才决定要那个要把这个灌海水，这个时候就来不及了，这个时候已经侵爆了，已经弥漫在空气里面了，就外泄了，所以基本上如果台湾要做的话，那这一点就会一定要考虑到，所以基本上现在大家讲说台湾大概没有地方真的是完全没有地震的影响，所以核是选址的地方是。据官方的说法，是已经请过地质调查所的，找到相对坚固的地方。然后呢，对引进海水这个地方是用重力水的方式引进的。所以基本上只要发生问题的话，它是用重力直接冲下来，不是什么抽水机这样子的方式。那当然，后续一旦这个问题又发生的时候，后续那些高冷的海水要怎么处理，也是一个问题。最起码是把它控制在，不像空气到处这样子
散射，所以说就没就比较不会有那种大规模的那种问题。所以这样回答是比你专业多了。嗯，那最好。那什么问题要问他的？就是刚刚有讲到台湾人用电每人平均是好像1000多，对，就是好像有点高。那但是我们觉得就是其实你不能说因为大家用电很多，所以我们就要用这种就是会有毁灭性的风险的能源来，然后因为说它很便宜的来解决说大家用电很多这个问题，应该是去想说。就是我们能不能用其他的方法，然后去宣导大家说可以就是用少一点电，因为像日本311他们事件发生之后，其实全部的核电厂都是先暂停就是运作的，嗯，但是他们还是可以就是撑过来，就是大家用节能的方法，所以我觉得就是你不应该用这个观点去说我们必须要。就是永和这样子哦。他讲的也很有，讲的今天问的问题都是非常好的问题啊，你觉得怎么回应？其实我也很赞同节能啊，可是我是建立在台湾人不会节能的情况下，对，我的假设在这里啊，对不对？我没有讲很清楚。然后就反过来说，就是如果你要享用这么多的能源的话，那风险性是一定存在，不会有就是不会有鱼与熊掌不会兼得，是这样。所以看起来当台电的宣传员，可能我们的那个什么的那个，我们要帮要我们如果要帮合适宣传，可能我们的准备都还不够。对，一下子被问就被问倒了这样。OK， 好，谢谢。好，那大家好，我们这组比较反对能源，主要就是核能发电。那基本上原理，因为刚永明他们那组也稍微讲过了，所以我们在原理的部分就比较先跳过。那核电的话，大家都知道，目前也是分核分裂和核融合。那因为比较，现在就是商业化和技术比较成熟，是属于核分裂的部分，所以核融合其实也算是一个，未来可以发展的方向啊。它，因为它目前也是个构想，所以等一下也会主要由核分裂的这个部分来讨论。那先。如果先提一下核能发电优点，刚刚像永明刚刚也提到，它首先它的空气污染是低的，那它不会排放比较多的硫化物或者是碳或者是那个二氧化氮之类的东西。还有一个就是它的燃料整体来说，它的同样体积可以提供比较多的能量，所以它在输送和储存都会比较简单。这是跟火力发电比起来的话，那可以看到说，那个铀一吨的铀，它可以产生5吨的重油的能量，所以基本上就是简单的说，我们可以把它看成好几倍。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说，它的燃料费用不会像中东某些国家，它掌握了石油。就掌握了经济，那他想要怎么垄断就怎么垄断，所以这也是他的费用会比较稳定的其中一个原因。那接下来我们就讲一下我们比较在意的核电厂的缺点，就是说核电厂在遭受某些意外的时候，就会例如大家所知道比较严重的最近福岛的那一个就是炉心熔毁嘛，那还有就是说核电厂它盖的时候，它需要的成本比较高。那当然，我们也可以考虑什么一些政治因素，它可以抽的油水可能也比较高一点，所以就是它的总成本是比较高的。那核电还有一个就是会受到国际国家之间的一些算是制裁吗？就是会有担心核武扩散的风险。那它也会有一点政治纷争，例如说，台湾现在遇到问题就有点像这样。那可是它其实有点像是一个单纯的工程上的问题被硬扯成政治上的问题，所以这个目前可能比较没有办法解决。那还有一个目前也是人类技术没有办法解决的，就是说
核能发电的废料它具有相当的污染性，那也没有办法可以消除这些污染。那核废料可以，核废料目前可以，啊、哦、不，就是目前的核废料可以大概分成三种，一种是高污染性的，那这个主要就是例如说用过的燃料棒这些，它会主动发射辐射。那另外一种是受到辐射污染的物品，例如说防护衣或者是一些机台机具之类的。那第三种就是我们把燃料棒提炼过后剩下的矿渣。那基本上第二种比较低辐射受到污染的那种，就是我们目前存放在蓝屿的那种辐射衣，或者是比较就是它的污染比较低。可是目前比较严重的就是说，我们的燃料棒用完以后其实是没有地方放的。那据我个人之前看到的资料，它是核一和核二目前的燃料棒好像都是，就是因为它已经超过它使用年限了，所以它目前过多的燃料棒就只是塞在那个冷却槽，然后满了就继续塞。所以万一真的有一天冷却槽已经放不下了，可是核电厂还要继续在运作，那就是只能不断的挤，然后挤到冷却槽不能负载它的容量，然后最后就会全部一起蹦，就像这样。好的，那但是虽然有这么多缺点，但核能发电未来还是有许多发展性啊。因为像如果以后发展核融合技术的话，它的辐射污染的问题会比核分裂还要少很多，所以也不是说完全的反对核能，那只是目前的方式还有很多可以改进的地方。还有最重要一点就是，除了开源以外，大家更要节流。所以我们大家自己在生活中改变自己的生活模式来省电，也是一个相对非常重要的课题。好，谢谢大家。